接续上篇，这是 Short 的画面，左下角可以看到图示影片或中间的红点安置录影。如果你之前有设定倒数计时，这时就可以看到再倒数。如果你想要新增音效的话，可以点击上方新增音效，选择自己喜欢的音乐，然后继续录制。整个影片录制完毕后，可以看到右边有个勾勾，帮我选它，你就可以看到画面已经改变了。下面可以看到音效、文字、时间轴、滤镜，这边都可以修改你之前的设定。若你的文字想要修改的话，也可以在你的文字上拖曳对应的时间轴。完成影片后，要记得编辑详细资讯，让更多人点进来。除了手动的标签以外，还要 #short 以及你的关键词。喜欢的朋友帮我点击喜欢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